好，各位点人师、领任执掌、各位群贤，大家晚安。晚上人道祸水，道德好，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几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非言。媳妇人间不是孝，唯心护孝天理烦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者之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甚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有孝之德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十名先谁孝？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翻。孝则弘忍就欠孝，孝化风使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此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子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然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烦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日孝吃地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之孝后悔然。孝在心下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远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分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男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赐眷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缘。父母双全正于孝，孝思鳏寡亲影单。感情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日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姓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
念佛行善也是孝，百丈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矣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引伦，颠倒颠。练得10遍千个孝，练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挥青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缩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渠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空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，扯起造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尊，吾王赐令即下生，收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谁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往量谁魔化为尘，修持贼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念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
八扣九扣， 10扣什么？天地众孝道先，一个孝字间，顺忠孝，孝子弟顺子弟必能贤，孝孝是人是人道第一人步，道第一步，孝子孝治谢氏是即为先，古忠臣多是孝子，古忠臣都孝子。君今贤慈显贤称尽心其孝尽也，力孝父母，尽心尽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直传，孝道贵在心中下。孝孝是孝亲亲者莫为焉，知事不是因孝，则知孝能感动，孝正他妙，你共然，故这有孝子的，孝子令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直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我上边能尽孝，又落孝来又落贤。你的十年跟谁孝？三从四德孝当前，孝在相旁领亲近，亲近。孝在家中大小宽，孝子逢人就见孝，孝发风时人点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唯孝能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。孝父孝母孝子先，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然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穷梦孝子面带爱和孝，日孝地安。亲在孝不知，亲死之孝父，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显不在眼。孝子全家乐，孝子万平安。五谷丰登之因孝，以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分贫富，善体其心是孝然，兄弟和睦即为孝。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，孝容满面成君远。父母双前赠一孝，孝之鳏寡亲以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五孝寿为寿有天。三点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家教是宝，孝献温和孝为刚。羊羔贵人上知孝，乌鸦环哺孝亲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知其错实可怜。百姓万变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让佛力长久天。大善孝不办定，要有孝无边，亦不行。天的天堂，念恩孝，念
百变性百孝全，万孝交代百姓。千变万变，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救苦真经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思婷，你没有转过去啊？思婷，你没有转过去。有的，我说弥勒救苦真经了。有的，有的。下是不会天，齐鲁灵山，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鞭，云雷震开雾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风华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仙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四清诸恶挂甲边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真，吾往自令即下生，说服难掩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往阳邪魔化为尘，修寻路径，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课，1课，再课，3课，4课，5课，6课，7课，8课，9课，10课，手。回向文，思婷，我没有看到呢。回向文，
有啊，有出来呀，点点赞。有。那我没有看到哎。有出来我没有看到，有啊。来回向我。有，我看到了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冯辉煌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。回向于洪有才前贤。回向于洪有才前贤。回向于洪有才前贤。恳叩祈求弥勒祖师。恳叩祈求弥勒祖师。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。月会菩萨慈悲作主。月会菩萨慈悲作主。愿逢有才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愿逢有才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回归老母怀抱。愿生弥勒净土中。莲开便见慈真容。积德不退无上道。在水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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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，佛学导读到这里，感恩。谢谢冯领任，谢谢辉煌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的诵经哦。我们晚安。今天辛苦啦。拜拜。感恩领任师弟。点传师晚安哦，还有领任晚安，副领任晚安，各位前贤们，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老师晚安。那很优秀的前贤。哎呀，学习中了，感恩啊，简经理师弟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感恩啊，护前人了，感恩啊，前人慈悲啊，点传师啊，领任、副领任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啊，各位前贤们啊，各位讲师啊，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啊，曾组长晚安哦。